水灾的比较讲说的热点应该是年尾跟年初的时候。如果说像清明节这段时间也会有大雨，但是大雨来讲的话，有时候算是我们俗称叫过水啦。可能像我们3月头的时候也是发生过一次，也是因为局部性的大雨，瞬间累积很多的雨量啊，所以也是有一些地方造成淹水。可是呢，就是淹了过后一阵水又退散，这次的情况就真的是出乎大家的意料，因为那天持续的大雨，当然心里也是会担心啊，因为担心说会不会发生水灾，可是没有想到说这次会这么的严重。比起21年跟22年，这一次是算是比较严重的，水位很高，因为我住的那个地方是在三宝潭老人院，然后前2年呢，这个水灾是进到这个老人院的住所而已，今年是连他们的避难所也被遭殃。